如果你们家里这个麻将牌也像这样子掉漆了，或者是呢颜色变淡了，特别难看，那像这种问题啊，我们根本不需要把一整套麻将牌去给它更换掉，我们只需要用这个麻将牌专用的补漆笔去修复一下就可以了。那下面我修复一课，给大家看一下效果。好，现在我们这颗牌已经修复好了，我们再跟原来对比一下，现在看起来呢就比之前好看了很多。